欢迎收看刘越国游天下。又是一个早晨，一个阳光灿烂的早晨，我带你们去哈密遗址看一看。草原并不是没有人类，自从有了大草原，所有的动物它都在这里赖以生存，包括人类。哈密遗址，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，挺隆重的啊。哦，这是一个平面图。现在我带你们考古啊，你只要关注人家的APP， 在上边购票，然后凭这个码你就可以进去了。哈密遗址建筑面积4800平方，展示了358件玉器啊、石器啊、陶器等等，还有墓葬，还有灰坑，多数呢都已经灭迹了。这个博物馆盖得怎么样？如果是拍照片的话，你以为是一张设计图，其实人家这是真的。好，咱们先了解一下它的出土文物，然后再带你们到现场挖掘现场去看一下。这是一个原始的生活场景，你看，盖的都是这样草棚，是不是有点像现在的非洲？那时候的男人也罢，女人也罢，都是长头发，你也分不出来男女。哈密遗址呢，是一个史前的部落，是不是现在历史上能够查阅到的？也是20世纪以来中国考古最震撼的发现之一。看痕迹，说是墓葬，我认为这不是墓葬，这是突然消失，是这一个族群突然被杀害，不可能在草棚里边，那个时代草棚是住人的，不可能在草棚里面去葬人。还有这个97具人的骨骸，他不可能同时死掉97个人，只有屠杀。屠杀之后呢，被埋葬在一起，所以走的地方多了。有些考古他还不如我，包括像这样，不可能说一家4口同时死了埋在这里，除非是瘟疫。哈密遗址是哈密文化一期重大唯一的史前历史文化价值，引来国内国外的许多的专家学者。能够挖掘和发现的只能是现有的出土文物，没有更多的记载。但是仅此一点，我们也要把它保留给我们的后人。哈密遗址是先人留给我们后人最珍贵的文化遗产，不可多得。看看它的出土文物啊，全部是陶器，也就是说已经进入了陶器时代。虽然史前文化，他们的智慧已经开始更深一层的使用火和使用土来再造，看造的多好！只要你不要使劲的去摔打，它是不会坏的。
而且这个罐子呢是用那个木头锤打的，所以土质比较结实，做工很精细。你看这个碗很完整，一点都没坏。玉器好像没发现金属，看看贝壳，也许就当做货币使用。看到吗？石磨棒，我们现在是用磨盘，那时候就靠手工，就包括现在的非洲，它仍然是这样使用。我们现在捣大蒜仍然是用蒜锤，他们也是，看工具好多种，所有的工具都是解决吃饭问题。你们发现吗？他们很多工具都是火山式，用羊骨头和其他动物的骨头来做针线、做针。这就是针。出土了大量的陶器，大大小小拼凑在一起。珍贵的东西就把它放在里面，比如说食盐、菜桃，这小猪做的太精致了。这个陶壶应该是最大的了。现在我带你们去遗址上看一看，也许科技发展之后，若干年之后，我们就用他们的骨骸，再把他们给救活过来，恢复成现代人，有血有肉的人，让他们讲述一下那时候发生的故事。我的幻想肯定能实现，能把他救活，就能把他的思维、大脑中残留的记忆给他恢复。根，是啊，这是我们的根，是目前发现人类最早的地方——史前文化。这是一户人家，这个窝棚大概也就20多平方，那个地方是出口。全家人都遇难了，那是孩子，这个孩子应该还是婴儿。这是他们整个部落，你们发现吗？他们的门都在统一一个方向。这个地方应该是这个部落的头，他旁边还有2个，大概是他的老婆。因为这个房子最大，它的结构也比较复杂，每户的结构基本上相似，看到吗？从这门进来之后，这地方就是一个火坑，烧饭的地方。这个头人的房间里边有一个女人和一个孩子的尸体，也就是说，灾难降临的时候，这孩子是在床上，这个女人看样是遭受了凌辱，直接就死在了地上。从这场面看，这个孩子是被拦腰斩断了，
想征服一个民族、征服一个家族是不容易的。只有通过残忍的手段，才能打破他的毅力。这户人家没有人，并不是他就真的没有人，而是把他们全部赶到了这里。或许是他们在整个部落里被杀之后，最后尸体被拉到这个里进行了掩埋。除了这个最中心的坑里边有大量的骨骸，旁边这个里也有许多的骨骸。这里好像都是孩子。这户人家有几口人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这户人家9口人，其中有3个孩子。你们发现吗？他们多数都回脸，看着门。也就是说，强盗是从门进来，杀害了他们。守在门口的是2个最强壮的男人，看到吗？他们就死在了门口。看样他们是经过了激烈的搏斗。最惨的是44号坑，这里边几乎就没有大人，好像只有1个大人，全部是孩子。看到吗？就这1个大人。你看，有的孩子很小很小。你看这个孩子，完全就是一个婴儿。45号坑里边只有1具女尸，而且她的形状就是这样，被凌辱之后就死在这个位置上，没有动。这是一场灾难，一场屠杀，使这个民族、这个家族彻底的消亡。有没有跑出去的不好说。这个坑是1家5口，4个大人，看样是2个老人、2个壮年，然后还有1个孩子。也许有出去打猎的，没回来的，就躲过了这场灾难。你们发现吗？整个村子的中间这个地方比较空旷，它仍然有一个灰池，也就是说，大家聚会的时候会在这儿。从这木桩子的造型可以看出，当时他们的虽然是草房，但是建的还是比较结实的，质量还是很好的。这个52号坑和首领家的那个大坑，这2个是最大的。这是58号坑，58号坑家里边只有1个人，是一个强壮的男人。看，他死在门口，也就是说，他挡住了强盗，不让他进房。在这里经过了一场厮杀，就死在这儿了。59号坑里边没人，都被赶到了中心坑，或者是出来了，在这村子里面进行厮杀。或许强盗就是从这儿攻进来，他们跑到了村子的中心。从这整个坑的布局来看，强盗就是从这边进入了村子，所以这边1、2、3、4、5
6，这几个坑都没有人，他们都集中跑到了那半边，在村子里边，也就是说那个方向进行了一场决斗。他们的尸体集中在那个部分，也就在那儿进行了最后的决战。这是39号坑，从骨骼上分析，一个女人带着3、4个孩子。好了，再见，哈密。其实我们看到的和我们想象的只能是个大概。房址81座，墓葬14座。在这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上，还有多少遗迹？曾经还发生过多少事情，我们都不得而知。这片树林是后栽的，你看到吗？横树成行。好了，这集就播到这里，下集更精彩。